三月小妈祖是台湾每年最盛大的宗教活动。大甲妈祖绕境进香曾被 Discovery 频道列为世界3大宗教盛事之一，每年参与的人数都超过100万，是台湾民俗活动中重大的祭典，也是最亲民的祭典。活动为期9天8夜的日程中，最隆重的旗架和回銮都安排在周末。这几年主办单位也强调，走长走短都是心意，不一定要走完全程，所以许多上班族而言，成为可轻松体验的周末活动。本集影片要推荐大家一段路程，让上班族不需要请假，少负担，轻松欢乐自在体验大甲妈祖绕境进香的活动。大甲镇澜宫在每年元宵节会公布当年度妈祖进香的行程，有9天8夜，其中第8天的行程为星期六，妈祖的銮驾从彰化到清水。2023年在4月29日，我推荐的路段是从大肚火车站到沙鹿火车站。我们建议搭高铁到高铁台中站，然后转火车到大肚火车站。荧幕上有建议的高铁车次。在高铁台中站可以站内步行到新乌日站。建议搭乘推荐的区间车，在9点12分到大肚站。这班火车应该会载超过500位香客，所以不用担心，只要随着人潮往北走就可。不用急，跟着人潮一定可以追上妈祖的銮轿。这段的路况很好，大概在1点半可以到沙鹿火车站。我建议从沙鹿火车站搭火车到大甲镇澜宫朝拜。更一定要到大甲的市区逛逛走走。介绍3家店给大家，第一家是家家乐肉丸，我喜欢它的脆皮肉丸和苦瓜肉汤。庙口意面，大甲才有的粉肠。简单的谈一下镇澜宫的背景。西元1730年，清雍正8年，福建莆田市湄洲岛的林永兴全家移民来台湾，途中经过大安港，到了大甲定居。他向湄洲妈祖祖庙恭请一尊天上圣母神像，在家里奉祀。当时移民笃信湄洲妈祖的神像，纷纷前来膜拜。因为非常灵验，200多年来不断的建庙扩建，而逐渐成为现在大甲镇澜宫的规模。元宵节期间来到大甲镇澜宫，庙里张灯结彩，喜气洋洋，香客络绎不绝，非常的热闹。大甲妈祖进香绕境活动在创建庙的时候就开始，当时是前往湄洲进行进香活动，当时均有大安港或文寮港直接驶向湄洲。清朝时期大概每12年举办一次，一直延续到日治时期，大安港废港，日本政府严禁台海两岸往来。在1910年代左右，前往湄洲进香的活动就停顿了。后来有时常往来于大甲与北港牛墟的商贩买卖牛只，而需要祈神还愿、答谢神恩的宗教行为，形成了大甲组团前往北港朝天宫进香的开始。另外，当时只有北港朝天宫有侍奉妈祖父母，称为圣父母的神位，演变成每年前往进香并拜见圣父母的宗教活动。大甲妈祖绕境进香，每年农历正月15至交定期绕境9天8夜，贯穿中部沿海、
台中、彰化、云林、嘉义4县21个乡镇市，近100座的庙宇，长度跋涉300多公里，规模很大，人数众多。妈祖绕境进香需要众多的人力，并耗费时日，行程补给饮食在当时是何等的大事。许多信众因为无法随行绕境，就在沿途设香案朝拜妈祖，并准备饮食，无偿供应绕境的执事、教班随行的信众，感谢他们代劳完成妈祖绕境进香。当然也会着干净的衣服抬銮轿走一段，让庙方的轿夫可以休息。此后沿途无偿供应饮食，与信众抢抬妈祖銮轿，成为大甲妈祖特有的景象。常见到信众跪地穿过妈祖的銮轿，闽南语称为嫩丢卡，其实是源自于信众对妈祖的感恩。每年农历3月绕境时前往北港，日治时期大甲到北港地区都是农田，绕境常走过田埂小路，又是清明时节雨纷纷，田埂小路到处积水，有许多信众不忍妈祖觐见圣父母时坐轿与新衣被田间的积水弄脏，就自发地趴在积水处，让妈祖的銮轿从身上越过，以感念妈祖平日的庇佑。后来逐渐演变成嫩丢卡，可以得到妈祖庇佑的一个仪式。参加大甲妈祖绕境进香的活动，在台湾已经是成为不分年龄、职业、阶层、各种人士的喜好活动。也有台积电的员工戴着公司的帽子来参加绕境活动。请您用订阅、按赞来鼓励我的影片，谢谢你。我参加绕境活动好几次，每次接近妈祖的銮轿都非常的激动，那种感觉没有办法用言语说出来。接近妈祖的时候，鞭炮声最大，在这个时候向妈祖说出感谢的话，也说出心中的困惑，祈求一点指引和力量，心情就非常的激动，感觉自己被理解与庇佑。参加妈祖绕境随香的活动意义也就在这里。疫情已经解封，预估会参加绕境随香的人数会创新高。已经终止3年的钻轿底活动，今年将重新开始。等待钻轿底的信众也应该会大排长龙。你是否也跃跃欲试呢？上班族也许只能去参加绕境1天或2天，其实不必有压力，衡量个人的状况。很多人连续去了10几年，每年都去进香1-2天，祈求妈祖的庇佑，已经成为每年固定的行程。沿途大家都是妈祖的信徒，聊天交流进香的心得，也都是乐趣。绕境进香活动时，有虔诚的信众提供免费的食物、饮水，有芭乐、西瓜、素食的面点、面线羹、运动饮料，还有很多很多，非常多样。非常感谢这些善心的信众。在沿途台中龙井的路上，有一棵桑葚树，每次经过都结满了满满的果实。如果你有去参加这一段的绕境，一定会看得到。1980年代中期，
大甲妈祖绕境进香的目的地改到嘉义新港奉天宫。请您用订阅、按赞来鼓励我的影片，谢谢你。也希望你利用这个机会到大甲镇澜宫走走。这次的影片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